亲爱的朋友，搜词风云是专注于分析和讨论那些引起台湾大部分网民关注的关键词和事件，从科技新闻到娱乐八卦，从社会事件到经济动态，无所不包。加入我们的频道，让我们一起探索这些话题背后的故事，洞察时代脉搏。我们的视频分为5段，分别为排名前5的台湾热搜词。你可以在进度条上看到段落标签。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点赞支持，谢谢观看。Hot Search 1 7月29日的巴黎奥运，南太平洋大溪的提阿湖浦的第3轮冲浪比赛中，巴西选手加布里埃尔梅迪纳 Gabriel Medina 成为焦点。他在比赛中的一次纵身一跃，与冲浪板一起悬浮在空中的瞬间，被法新社摄影师布胡耶 Jerome Brullit 完美捕捉。这张照片迅速在社交媒体上疯传，获得超过600万个赞，并被多家媒体评为今年巴黎奥运最经典的照片之一。这张照片为什么能引发如此大的轰动？首先，这张照片展现了冲浪运动的动感与美感，梅迪纳的高超技术与完美的时机让人惊叹。其次，这一瞬间的捕捉需要极高的摄影技巧，布胡耶的专业水平让这一幕永久定格。最后，社交媒体的迅速传播，使得这张照片成为全球焦点，让更多人感受到奥运精神与冲浪运动的魅力。这个热搜词冲浪奥运之所以能冲上热搜，除了照片本身的震撼力外，还有背后的故事。梅迪纳作为3届世界冲浪冠军，他的每一次表现都备受期待，而奥运会作为全球最大的体育赛事，其每一个精彩瞬间都可能成为热点。这张照片不仅展现了运动员的风采，也让人们看到了摄影师的专业与艺术眼光。这样的瞬间不仅是体育赛事的高光时刻，也是人们生活中的灵感来源。你认为这张照片能成为今年巴黎奥运最经典的照片吗？这样的精彩瞬间是否会让你更加关注冲浪运动和奥运会呢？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Hot Search 2近期，联准会的降息预期再次成为全球经济的焦点。根据多方报道，联准会在连续8次冻结利率后，首次暗示可能在9月进行降息。这一消息迅速引发了市场的强烈反应，美股随即大幅上扬。投资者们对未来的经济形势充满了期待。为什么这次联准会的降息预期会引起如此大的关注？首先，降息通常被视为一种刺激经济的手段，尤其是在经济增长放缓或面临衰退风险时。根据天下杂志和中央社的报道，联准会此举可能是为了应对近期经济数据不佳、通胀压力减缓以及全球经济不确定性增加的情况。这些因素使得市场对联准会的政策动向格外敏感。其次，降息对股市和投资者来说是一个重要的信号。当央行降息时，资金成本降低，企业借贷和投资活动增加，从而推动经济增长。这对于投资者来说，意味着潜在的收益增长机会。因此，每当有降息的风声传出，市场往往会出现积极反应。这次联准会的降息预期为什么能够冲上热搜？除了政策本身的重大影响外，还有一个关键因素是市场对未来经济形势的高度关注。在当前全球经济充满不确定性的背景下，任何有关央行政策的消息都会引起广泛的讨论和关注。而这次联准会暗示可能降息，更是给市场注入了一剂强心针，让人们对未来经济前景充满期待。最后，我们不禁要问，如果联准会真的在9月降息，这会对全球经济带来怎样的影响？是否能有效应对当前的经济挑战，还是仅仅是一时的市场反应？你认为降息是解决经济问题的最佳策略吗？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Hot Search 3在台湾，购房一直是年轻人面临的巨大挑战，尤其是在房价高企的台北市。为了帮助年轻人实现购房梦，内政部国土管理署在2024年度推出了新的住宅补贴政策，并于8月1日至8月30日开放申请。
这次的住宅补贴政策包括自购住宅贷款利息补贴和修缮住宅贷款利息补贴，并且可以搭配新青安贷款，最高可贷1250万元。这次的补贴政策旨在减轻年轻人购房的经济压力，申请者需符合家庭年所得低于164万元，每人每月平均所得低于68772元，家庭动产限额低于715万元，以及家庭不动产限额低于940万元等条件。这些条件设置的目的是确保资源能够有效地分配给真正需要帮助的家庭。那么，为什么这次的政策能够引起这么大的关注呢？首先，台北市的房价一直以来都居高不下，对于许多年轻人来说，购房几乎成为一个遥不可及的梦想。而这次的政策提供了相对较高的贷款额度，使得更多人有机会购得心仪的房产。其次，这次的补贴政策不仅仅针对购房，还包括修缮住宅的补贴。这对于已经拥有房产但需要进行修缮的家庭来说，也是一个福音。这样的政策设计是否能真正帮助到需要帮助的人呢？虽然条件设置相对严格，但这也确保了资源能够有效地分配给有需要的家庭。你觉得这样的补贴政策是否能缓解台北市年轻人的购房压力？对于那些家庭不动产限额超过940万元的人来说，他们又该如何面对这样的现实呢？你是否认为应该有更多的政策来帮助年轻人实现购房梦？留言分享你的看法吧。Hot Search 4. 最近，股市投资圈内最热门的话题莫过于国泰永续高股息 ETF 00878的配息公告。这次00878宣布配息 0.55 元，创下历史新高，吸引了132万投资人的目光。这次的配息金额不仅高于前几次的 0.35 元和 0.51 元，也再次证明了这档 ETF 在投资市场中的稳定性和潜力。那么，为什么这次00878的配息能引起这么大的轰动呢？首先，00878追踪的是 MSCI 编制的指数，具备低波抗跌的产业分散性，这与其他高股息 ETF 不同。大多数高股息 ETF 会集中在科技或半导体业，而00878则涵盖金融、电子和传产等多个行业，这使得它的风险分散效果更好。此外，00878特别筛选过去3年 EPS 和 ESG 表现优异的大市值企业，这些企业都是市场中的领头羊，这也为00878的稳定配息提供了保障。这次配息公告一出，网友们纷纷在社交媒体上热烈讨论，有人认为这次的配息金额超出了预期，有人则对未来的配息持乐观态度。这次的配息公告也引发了投资人的热烈讨论和关注。对于投资人来说，稳定且高额的配息意味着稳健的现金流，这对于长期持有者来说无疑是一个好消息。而且00878过去4次的平均填息时间仅为 5.5 天，这也让投资人对其未来的表现充满信心。然而，面对这次创纪录的配息，你认为00878能否在未来继续保持这样的表现？它的高股息策略是否能够持续吸引更多的投资人？在当前的市场环境下，这样的高股息 ETF 是否仍然是稳健投资的最佳选择？请在评论区告诉我们你的看法。总结来说，00878的配息公告再次证明了它在投资市场中的强大吸引力和稳定性，但未来能否保持这样的表现，我们还需拭目以待。你会选择投资这档高股息 ETF 吗？ Hot Search 5. 石龙宫，这个位于南投中寮乡的土地公庙，一直以来都是香火鼎盛的地方，尤其以泡面土地公之名闻名全国。然而2024年8月1日凌晨，石龙宫突发大火，瞬间成为各大媒体的头条新闻。据报道，火灾疑似由祭坛上的蜡烛引起，火势迅速蔓延，信众们在拜拜后正在吃泡面，见状惊慌逃生，所幸无人员伤亡。这场火灾的发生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首先，石龙宫为什么会成为泡面土地公呢？原来1980年代全民风大家乐、六合彩，许多信众常常3更半夜呼朋引伴到石龙宫求名牌。由于庙宇位置偏远，
信众们开始带着泡面来拜拜后吃，以解饥饿。久而久之，泡面成为了这里的特色贡品。石龙宫的土地公也因此被称为泡面土地公。这次火灾的起因虽然尚在调查中，但初步怀疑是蜡烛引燃贡品桌旁的物品，火势蔓延至大殿。令人惊奇的是，虽然庙宇部分烧毁，但土地公神像却安然无恙，这也被信众视为一种神迹。庙方表示，火灾后会暂时休息几天整理环境，并很快重新开放。为什么石龙宫这次火灾能迅速登上热搜榜呢？除了火灾本身的惊险之外，更多的是因为石龙宫在民间信仰中的特殊地位和泡面土地公的独特文化。此外，火灾中神像无损的奇迹也引发了大量讨论和关注，这些因素共同推动了石龙宫这个词成为热搜。这场火灾是否会影响到未来信众的拜拜习俗？石龙宫的重建会不会带来新的变化？这些问题都值得我们继续关注和思考。你认为这次火灾会对石龙宫的未来有什么影响呢？